生活在同一个城市，却活在两个截然不同的世界。大家都很忙，忙着赶路，忙着生活。很多时候，他们就在我们脚边，像尘埃一样，即使消失了，也不会有人发觉。寒冷和饥饿是流浪世界的唯一法则。如果只看第一眼，你看到的可能只是脏乱、狼狈的他，甚至想要避开，但其实是流浪的日子夺走了他的光彩，给他裹上了一层厚厚的灰暗的壳。直到有人停下了脚步，选择看见，只需要1秒钟，而这1秒对于他来说就是命运的分界线。他们并不是生来就脏兮兮的，爱是最好的美容师。拯救一只动物改变不了世界，但改变了他的世界。